它这个位置是在海尾寮排水的一个下游哈。海尾寮排水没有整治之前，常常就是在安庄路这边呐哈，还有芝山店呐，然后整个朝皇宫这边整个都会淹水嘛哈。那陆陆续续在经过这几年的整治以后哈，那我们可以看得到，朝皇宫这边已经没有再淹水了。那为什么没有淹水呢？因为我们第一个就是把我们的海尾寮排水的下游哈，把它渠道拓宽了，然后设置了2个抽水站，一个叫海环抽水站，另外一个叫海尾寮抽水站，好，就这2个抽水站设立完以后哈，那整个在下游这一部分呢，已经就很少有溢淹的情况。但是在中上游的部分呢，我们还是要想办法来解决哈。那所以我们就想在13店啦然后安庄路啦，然后在总头寮新寮这边设一个抽水站。设置完以后呢，我们就是想把这个整个一个滞洪池呢，再利用现有的渠道当做滞洪池来利用哈。这个完成了以后，对整个安南地区海尾寮排水淹水的情况会大幅的改善。鉴于去年呢凯米台风所下的急降雨，造成我们整个安南区部分地区的一些积淹水状况，我想安庄抽水站能够有效的改善我们安南区，特别是我们的海东里、原店里还有西新里特别是海尾寮排水这个水系的相关周围能够让大家更为安心。有这对海尾大排了过来渐渐的拢有差，尤其是迄个安庄路以前说安庄河，安庄路这条迄个这条河有清过了，东安路这条路含水有清过了，差足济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特别在汛期开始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安中抽水站的设置情形。目前为止已经完工了。在过去安中抽水站没有设置之前，还有这个海尾寮抽水站没有设置之前，其实这边不管是朝皇宫或者中间的地区，因为地势地洼的关系，每次台风或者短延时强降雨都会造成淹大水，那最高会及胸部所以说这个蛮严重的。那也因为设置了安中抽水站安中抽水站还有条抽水站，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1秒钟可以抽24 CMS， 就是24公吨。这样当闸门关闭以后，把这个内水然后抽到下游去，那这样子的话，让中间就不会淹水了所以说对于民众的生命财产的安全的保护起了很大的作用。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6月20号礼拜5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议员陈培雅服务处的执行长欧正豪用实际行动为社会注入温暖的力量。为6月中旬开始陆续展开3大公益活动。第一项就是为6月18到21号响应巨鹅救命活动，这2天就募集400多箱，上午将这鹅整理好好，搁装箱，要送给非洲的小朋友。为帮助非洲的小朋友脱离无舳可乘的困境，有力议员陈培雅服务处发起的巨鹅救命的活动，原本3天要募集300箱的巨鹅，想袂到消息一出，前2天就募集超过400箱，其中还有善心人士捐赠的新鹅。上午透过服务处爱心义工协会以及台南华裔扶轮社的志工，共同来整理甲伫装箱。今天的活动是我们响应我们国际救鞋救命的活动。那我在6月18 PO 了一段影片，有超过8000个人观看。从第一天我 PO 的时候，就有100多双的鞋子到这边。那大家可以看到现场所有的媒体，我们有150几双的新鞋子，然后旧鞋子大概300多双，所以今天募集到400多双的鞋子。那我想也有民众跑过来说，为什么你们要办救鞋救命？那其实他们不知道是在非洲有许多的孩子，贫困地区的孩子，他们是连鞋子都没有。他们是赤脚走在地上，那都会有沙蚤，是真的会影响到他们的性命。所以你的一双鞋子，即使是2手的，即使你没有那么喜欢，不适合脚的，对他们
来说都弥足的珍贵。所以有这样的活动，我们会将爱打包一起来，也省了大家民众各自去分担那60块的运费。那我们将爱心一次送到我们林口的柏林人仓库，将爱存出去，代表我们台南的爱心。然后希望这些孩子收到的时候，可以真正的使用到他们。大家呢就拨出时间一起来整理这些鞋子，把民众的爱心整理好，然后一起送到非洲他们有需要的地方去。真的，旧鞋为什么可以救命？在非洲那么医疗不发达的地方，只要他的脚受伤的话，他其实很难受到一个很良好的照顾。所以有鞋子来保护他们的脚，的确是可以保护到偏远地方人的一个性命。很高兴我们可以一起来响应这个旧鞋救命。服务处的旧鞋救命活动对6月18到21，民众只要捐出会用的搁再利用的鞋款，无论是二手或者是全新，服务处拢会经过整理，将2卡的鞋款来绑做伙，确保每一双拢会用的完好来送出，展现台南市民满满的爱心甲的行动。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暑假就要来临，台湾各地会库拢出现货无够的状况。台南市湾里业主南门宫将伫6月22号举办关会活动，议员林美燕甲林美婷服务处特别号召真侪爱心企业共同响应，现场将会准备hàng鸡甲牛肉汤，为了关会者。议员林美燕表示，关会不但会用救人，更加会用促进家己的新陈代谢，帮助健康。最近因为暑假就要来临，货库欠货情形哪来哪严重，因此议员林美燕甲服务处发言人叶汉勋以及议员林丽婷的服务处，嘛号召真侪爱心企业共同响应来举办关会活动。今天真的非常感谢我们南门宫我们义慈南门宫与我们主委带领之下他也发起了这个捐血的活动，在我们即将就是暑假来临的过程中他就是这样子的，就发起这个捐血活动啦。那当然捐血活动真的一再的感谢我们这些捐血人长期然后就是在个里面默默在付出，然后捐血在救人一命。欠会欠会咱办这活动也是有意义鼓励大家会当出来捐血安尼救大家救欠会人安尼。如同议座所讲，现在开始放暑假了。那暑假期间呢，因为没办法去学校办捐血活动，所以学员就会先扫3层。这个时候就急需其他的公司团体公家机关等等来帮忙补足。所以以今天早上的库存，O 型最低只有4.9天，我们一般安全库存是7天。对所以捐血什么血型都行只要愿意出来捐那欢迎17到65岁的民众，就是当天带身份证，然后吃饱睡饱来参与这一场捐血活动。这场关会活动由伫湾里玉子南门宫来主办，2月2号上午将伫湾里的万年灯广场来举行。庙方除了关进白米，另外还有赞助企业慈生牛肉汤以及营造甲的工程公司来捐赠电影票、牛肉汤甲的烤鸡丁，欢迎民众踊跃来响应关会的活动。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2025台南茶、酒、咖啡甲伴手礼展览，6月20号伫大台南会展中心隆重登场。为期3天的展览，结合美食甲品味生活等5大主题，欢迎注重高品质生活消费者前往参观。由工商时报与台南市商业会共同主办的台南茶、酒、咖啡暨伴手礼展，已经累积举办6届。凭借稳定的参观客群与市场基础，成功打造南台湾指标性跨产业展览。今年除邀集国内各优质厂商参展，更邀请来自美国、菲律宾、马来西亚、葡萄牙以及加拿大等国的特色品牌，展现浓厚的国际风貌。请用钱！我们预祝2025台南茶酒咖啡暨伴手礼展展出成功，厂商订单满满。由工商时报跟台南市商业会来共同主办。本次的特色呢，我们除了集合来自全台各地指标的品牌来参与之外呢，国际厂商还有美国、马来西亚、葡萄牙以及加拿大等地的特色品牌齐聚一堂。那全台湾呢各地呢，我们还有花莲的以及屏东的
各地的伴手礼呢，都有来让我们民众能够不出国门，也能够品味世界、欣赏台湾。台南市政府经发局跟工商时报来合办我们这一次2025咖啡酒伴手礼，还有生活用品的一个展览，那期望能够促进我们台南经济的一个大力发展。那在这个大台南会展中心呢，去年我们也在这边总共有办了30几场的一个活动，那也举行了相关一个240场的一个会议，可以说是非常的一个多，特别是对于一个会展中心刚成立的一个会展中心来说，已经说是可以非常的一个厉害。那我们也陆续的向台北的会展中心来看齐，希望我们能够办越来越多的展览，展示出我们台南的软实力。现场除了各大茶区自产自制的好茶，也有来自各国的优质名酒。咖啡区则是集结多家品牌，带来咖啡豆以及现场手冲的体验。伴手礼美食区与品味生活区则囊括地方特色小吃、手作甜点、手工艺品，无论自用送礼两相宜。现场展品商品齐全，价格优惠，是年度采购高 CP 值商品的良机。每年皆吸引许多消费者携家带眷前来朝圣，深受各年龄层喜爱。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桃园旧山好山好水是非常适合结酒的好所在。下面的报道就带观众朋友来去参观位伫旧山的3间在地酒厂，做伙来了解各种酒的特色。摊位前挤满了人，纷纷在销售员的建议下，适合不同款融合在地特色水果与茶的调酒。以一只穿着西装兔子作为 logo， 这家位在桃园龟山兔坑里的老酒厂，成功在近年以当地优良的冷泉酿造出获国际奖项肯定的台湾伏特加与琴酒。近年更以水果酒打入年轻市场，颇受好评。酒厂人员也介绍了自家产品特色。我们是云山酒厂，是在龟山兔坑村的一个酒厂。那以前是饲酿厂直接民营化的。那我们最大特色其实就是我们采用的是龟山冷泉，所以我们家的酒的味道呢都特别的甘甜，会有一种回甘的感觉。我们是全台湾第1家做伏特加起家的酒厂，也是目前唯一1家。那因为伏特加它重视的就是水质嘛，再就是我们运用了在地的台湾特色就是水果，所以我们有很多的水果酒，比如说梅子啊、荔枝啊、金桔、柠檬、桑葚，这些都是台湾特色的水果，还有草本，比如说新鲜的玫瑰花瓣做的玫瑰酒，还有茉莉绿茶做出来的茶酒。炎炎夏日，来杯清凉的啤酒最消暑。在大坪顶地区，有家由啤酒爱好者们共同组成的酒厂，因为想跟更多人来分享啤酒，便以简单纯粹为理念，酿制具有水果风味的3款艾尔啤酒。创业6年来，收获了1000则5星评论。我们现在我们主要有3款啤酒一款是黄金啤酒，那还有一款是琥珀金啤酒，还有一款是柠檬啤酒。那这3款啤酒呢，都是在台湾在地酿造的艾尔啤酒。对，那跟一般市售在超商买到的啤酒不太一样。对，那艾尔啤酒它的口味呢，它的风味都是比较层次多丰富，味道比较丰富。对，那像我们黄金啤酒呢，它就是会有一些蜂蜜啊、果香这样子比较特色的香气。那都是没有加人工的香料，那主要都是由大麦跟水酿造而成而已。说到龟山酒业，不可不提台湾烟酒公卖局设立的桃园酒厂。从绍兴酒转型酿造清酒与葡萄酒，团队也在近年努力钻研，开发出以花酵母来酿制清酒，更成功酿造出最高等级的纯米大吟酿，在品酒圈中收获不少好评。近来也准备参加国际比赛，期盼让大家看见台湾好酒。那他早期他的给桃园酒厂的任务，他做的是绍兴酒，所以绍兴酒原本也是酿造酒。对，那我们其实因为市场的转移，还有消费者喜好的改变啊，那所以就是利用现成的那些酿酒设备，从绍兴酒转型，然后开始做清酒，然后还有葡萄酒。那我们在今年有成功的制作出这一款叫做红毛杜鹃纯米大吟酿。团队呢到了合欢山上面去，然后去采集了这个红毛杜鹃花朵上面的酵母，也是想办法带回来，在实验室分离出来，那拿来用来酿酒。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在精米的部分也做了很大的突破。我们把米去除掉外面的55%，只留下45%，就是最精华的部分。然后在低温的酿造下，做出这一款带有很明显的果香，然后喝起来它的甜感跟酸感都非常的平衡。
桃园龟山区拥有好山好水，自古农业生产发达，更是个适合发展酿酒的好地方。因此，龟山区公所在今年也举办了啤酒音乐节活动，期盼借此让更多人了解龟山的在地好酒，行销特色产业。记者刘雨婷，桃园报道。基隆市农会热得选冰橄比赛登场，30多位农友精心挑选家己种的热得笋来参赛。评审的结果由笋农柯丽如得得顶奖。基隆市农会表示，挑选得笋的秘诀，就是爱选择弯度有够，生得亲像牛角才会好吃。下面的那个圆度必须要多一点，它才有可能会比较它的可以食用的那个部分会比较多。基隆绿竹笋评鉴大赛，30多位农友加自家笋子，通通摆上桌，接受评审的评分。利用仪器测试柔嫩度，不管重量、外观，都是评分的关键。你看叶头虽然是就大哈，叶长度、弯度，这弯度弯肥瘦。当然是这一只比较优秀。因为它的弯度，你看它的弯度，它的胖的地方比较多。受到天候等因素的影响，今年的绿竹笋产量比去年少，但绿竹笋要照顾确实很费心，因为它很辛苦。然后呢，其实要靠它养家活口还没那么容易。你要跟天竞争，还要看老天爷赏不赏你。年轻人他愿不愿意接，愿意接的很少啊。所以我希望，比如说多办这种比赛可以把它的知名度或是什么，比如说结果也可以弄成跟茶叶比赛一样啊，可以把我们的产值啊，就是那个 CP 值提高啊。经过各项评分，结果出炉，农友许丽如拿下特等奖。我们自己那么辛苦有个公家机关来给我们评鉴，说我们的竹笋有得到名次，得到比较好的名次，就觉得很有荣耀，很有荣誉感，就有比较有那个动力。咱家人的绿笋甲外口无共款的所在，就是讲，咱家人大部分种的拢是沙笋，口感会比较好吃，比较爬较甜然后这个价钱的方面因为它今年有较慢出市啊，所以有一点偏高，大概是在200多，有偏高一点。那现在品质是最好的时候，如果要买，现在是真正最好的时机。我们这边大部分都小农，而且我们的地形的话都是坡地，所以产量上面基本上是没有办法做很大的提升。所以我们这边的重点工作的话，就是辅导他们农友在农地管理的部分，希望他们在农地管理可以做到说，例如有机啊，或是比较友善的耕作方式。那我们这边的话有计划去配合我们农会这边的话，然后请我们农改所还有我们的植物医生到我们农地去辅导他们农友，让他们提升他们的种植技术。绿竹笋的盛产期是5月到9月。农会提醒消费者在挑选时可以注意5大要点，包括白弯、短肥、像牛角，只要注意这几点，就能挑到好吃的竹笋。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2025年，基隆外木山海上长距离游泳活动，吸引来自全国18县市249个队伍，超过2000人热情参与。市长谢国良亲身出席开幕仪式，用选手表达欢迎甲祝福，并且鼓励大家好好欣赏得到全台10大美丽水域第1名外木山的美景。2025外木山长泳活动总参赛人数超过2000人，年龄层横跨10岁到81岁，还有许多外籍人士共襄盛举，展现基隆长泳运动的全民参与精神。活动现场气氛热烈，谢国良市长特别在准备下水处为选手们加油打气。因为我们4个人我们在玩3铁了，所以我们在准备。其实我们下个礼拜就会去澎湖海泳嘛，所以这是我们第1次去海泳，所以我们是现在这边练习的，然后下个礼拜是澎湖，然后就是年底是去 Ironman 的那个3铁，对啊，所以慢慢习惯这个海水的感觉，对。那是第1次来基隆这边？
没有吧？可是第一次待这么久了，经过了，对。那觉得基隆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昨天晚上去那个基隆苗控夜市，感觉很多好吃的，然后就很热闹，但是有热闹有舒服吧。就是昨天晚上逛街了，就觉得这样很棒啊，这样是可以来玩的地方。你们是哪边的国家来的？我们美国的。这边也是。对。怎么中文讲这么好？对啊，怎么这么好？知道啊，就跟朋友讲话。对，住了一段时间了。哦，对，住了一段时间。哦，来这边住一段时间。对。哦，你也带这个国际友人来基隆游，主要是就是喜欢玩比较户外的活动，对，就是带他就是来适应海泳的感觉。对。所以你应该来这边游很多次了。没有，第一次。你也第一次？对，也是第一次。都是我们4个人一起体验的，第一次体验。对。那他是什么国家？美国、越南、台湾。那这次你们总会想要来参加？因为我们去年去参加泳渡日月潭，所以今年就想要再挑战一下进阶的。那有些那个了解一下这边吗？想象上网的了解跟实际的体验应该差很多。前辈是这位是海泳的前辈。你来这边海泳几次？这里一次，但是我之前有泳渡澎湖湾，对，还有去旧金山铁人三项。对。你觉得这边的感觉怎么样？今天很好，这很好。然后今天天气很好，应该水质比较清澈，等一下要看鱼啊。对。可以看到鱼哦。应该可以看到，对，我们也很期待才对。我们除了热爱路跑以外，我们还喜欢长泳，不止长泳，我们还喜欢海泳。今天来到外木山，这个是好山好水好地方好人情。我希望我们能泳渡成功。爱路民就！出国很多次嘛，很多地方像你巴黎啦、永安渔港什么都水浊的，你看就不想游泳了。我们基隆人是很有福气，就那水质海况非常好，算很好的。小朋友讲一下你们从哪里来的？暖溪国小来的。然后这次怎么会想要来那个参加长泳？教练说的，因为想练习，因为下次要比赛，想要来练习长泳。觉得为什么喜欢游泳？因为在水里感觉那种，就是游泳感觉很快乐。今天第一次来这边？对，第一次。会不会觉得有点这个害怕啦？不会，因为教练都有教我们。觉得蛮好玩的，可以挑战自我。因为毕竟这是游大海，而且又是自己的家乡。对。去年情况怎么样？去年的话，就是游到一半被捞起来。怎么说？对，因为这是户外水域，平常比较难接触得到。那藉由我的这个陪游员带我来游泳，正好可以来游这个海上的长泳。所以对面平常我们只能在游泳池游而已。平常只能在游泳池游。对，怎么说？就是来海上就一定要找人带啊，然后游泳池我们是可以自己游。对，但是就难得有这种海上长泳机会，就是一定要来体验。市长谢国良表示，先前曾担心受台风影响，还好后来天气晴朗，如期举行。市长说，外木山长泳活动是基隆最具特色的水域运动之一，常年深受市民跟全台泳客的喜爱。而今年参赛人数再创新高，展现全民对海洋运动的热情。今天天气非常的好，但其实我们很担心这2天的这个寒流会不会让我们受到运动上面的影响，所以我们很这个谨慎的来监测我们的天气。那今天这个天气非常好，让我们也比较放心。那今年一共有18个县市，249个这个报名的队伍参加，一共超过2000人。我想外木山的这个长泳是我们国人很喜欢办的这个海上长泳之一，因为这个地方是被观光署票选的10大魅力海域的第1名，所以我想今天欢迎大家从各县市过来举办长泳活动。我希望
借由这个活动能将我们基隆市最漂亮的外木山宣传到各地方。每年都举办这个长泳活动，我想外县市来的非常的多，总共有18个县市来啊，我想真的会带动我们基隆的观光。借着这种长泳有各外县市的来，可以带动我们基隆所谓的一个观光的一个效应出来哈，因为有观光的效应，会带动我们其他的所谓经济产业的发展。那我们也期待更多这种全国性的活动，能够让许多外地人来到基隆不只是来运动，同时来这边观光，来看看基隆的美，基隆的好。听到朋友的分享，就是想来试试看，这种海泳到底是什么样的一种感觉，然后另外也感觉是对自己的一种自我挑战。那也希望大家呢，未来在这边参与活动，能够获得一张国际证书，能够证明你曾经在这里热情的参与。市长谢国良也强调，未来将持续推广山海运动，打造友善的水域环境。感谢基隆市政府教育处与各协办单位的努力，让更多民众在安全无虞的条件下亲近海洋、参与运动，也让基隆从山海走向世界，让世界看见基隆之美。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为了减轻民众照顾囡仔的负担，桃园市政府推出临时托育的措施，包括试办暗时的临时托育，以及临时托育的时间延长到暗时8点等等。厝内有6个月到6岁婴幼儿的家长，拢会当线顶申请服务。为了减轻家庭照顾跟育儿负担，桃园市政府推出3项临时托育措施，包括试办晚间形态临托、缩短定点临托申请期限，以及优化线上申请界面。以往临托必须2天前提出申请，现在只要前1天中午12点前就可以申请媒合保姆，也会在当天通知结果。桃园市定点临托至6月服务开始有3项的优化措施。首先，我们示范延长托育服务时间到晚上8点。我们4处的居家托育服务中心能够收托孩子从5点延长到晚上8点。那第2项是我们的这个预约的天数，从原来的要前2个工作天缩短到只要前1天的中午12点前提出预约，我们就会媒合来提供服务。那第3项是我们优化了，我们可以线上申请，欢迎有需要的朋友可以到我们的育儿资源网来提出申请。另外再预告一个，我们的定点临托现在的家数是43处，是全国最多。那从7月开始，我们会再增加3处，就是桃园、平镇、八德的运动中心，欢迎有需要的市民朋友能够踊跃来使用。桃园的临托服务时间从下午5点延长到晚上8点。如果家长有更长时段的托育需求，可透过居托中心媒合到宅或在宅保姆，这些服务现在都能线上申请。不过提醒家长，单次预约时段2小时起跳，而且每小时200元计价。我们桃园市的定点临托主要是服务6个月以上、6岁以下的孩子。那欢迎有需要的朋友，他可以到我们的育儿资源网提出线上的申请。那每一次呢，我们至少要预约2个小时，那1个小时收费是200元。按照规定，一个保姆最多能够照顾4个，所以我们会视需要，然后按照我们的这个家长的提出申请，我们来媒合保姆来提供。目前临托服务是结合居家托育服务中心、亲子馆、家庭服务中心、妇幼馆舍及新住民会馆等场域，媒合托育人员提供临时托育服务。现在据点由原本的3处增加到43处，7月还会再新增3处。家中有6个月到6岁的婴幼儿家长都可以线上来申请临托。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感谢你收看6月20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秦碧泉，咱再会。
汽机车行经路口，请放慢车速，注意周围人车，并礼让行人优先通过，避免转弯死角，记得到路中心点再转哦。小心，行人也要遵守